一把嘞，走，一把嘞，上去了，呀，漂亮，女司机一把嘞，女司机，这么狠。这个美女说要挑战一下，我只让你开过第一个弯，我以后就不说桃园车手不行了，好不好？就在这里哦。啊，就这里哦。对。啊，今天这个桃园的兄弟要感谢这个美女啊，是他们为你争了光。来开杠，我好紧张，好紧张。你要开上去，开搞。看你就在这里啊。车主是干坏了，不要他赔吧？没事，这个可是拍视频为证，你不待会儿搞废了要他赔啊？还没关系，没关系啊，开搞那个直接开搞啊。啊。一会儿把你倒下来。要不要看一下路？看哪个？这个路。整个那个。来，我们这个美女车手啊，准备为桃园的车手挽回点小面子啊，因为今天桃园的这个2个高手都没有一把过，他说他要干一下，我的要求也不高，就是过第一个弯，因为桃园的这个男司机都那个样子，女司机我估计也一般哦，这个还在犹豫啊，来开搞嘞！这个废话不多说，我的经典名言。哎呀，副驾还有坐人的啊！不是车主，你不要担心，干坏了，美女干坏了无所谓的。要是我给你开坏了嘞，我的车坏不了，坏不了啊！随便干。来，搞上来！哎。开搞了啊！那个探险者也给他挪一下，他那个有车。开始坡上来。哎，还可以啊。直接上，一把上，能干上。这个拍是。一把嘞，走，一把嘞，上去了，呀，漂亮，女司机一把嘞，女司机，这么狠，哇，人家不能上面的，可以啊，油门不要停，可以啊，上了，轻松上。反正你比你这个 A1 的老司机要强嘞。上了哦。来停，别打住。来，我们 A1 老司机怎么样？谁说女子不如男？是吧？这个不说话了呀，不说话了啊。上了。下一个啊，看一下。哎，下来还是女司机啊？下来是女司机啊，看看后边怎么样？看看女司机啊。对，啊，还是一样。下来还有一点动。我感觉桃园的女司机比男司机要狠一些啊。这个应该2把就下山了。桃园的男司机每次呢还要打几10把才能下山。要倒点，要倒，危险。怎么样？可以。比桃园的男司机要强不止一个档次。来，把副驾应该是一把上去的吧？算一把，也算一把，这个算一把，因为女算。不过按照我严格标准来说，也应该算一把，因为对女司机啊，是吧？可以，2把下山。有没有奖励？奖励一个飞吻怎么样？可以，视频拍着你讲吧。我看你，哎，那就3把了嘞，本来是2把了，你这个可能过不了哦。没到位哦。还要倒。啊，不管它，慢慢开上去就可以了。
不是车主有点担心他的车了呀？为什么啊？本来可以2把下去的，现在搞4把了咯，你看。可以啊，我算你2把下山啊，没注意啊。等一下，我帮你把那个不好的剪掉。那太感谢了。来，我们谈下感受，陈博帅不帅？帅，比视频中要帅很多。对，那个有没有男朋友？没有，没有吗？他们都知道的，我是春花呀。哦，那觉得陈博怎么样？啊？觉得我怎么样？你呀，对，你怎么样？你不是应该讨论这个能不能开上去的问题吗？这个才是关键的，谢谢。这个才是关键的。你觉得你不是没男朋友吗？你觉得我怎么样嘛？我不需要官方的。好好考虑一下。好考虑，为什么？对，主要是因为这个坡没有难度。哦，没有难度是吧？那我比较有难度哎。啊，好，我们言归正传啊，讨论一下坡，这个坡怎么样？没难度。没难度啊。那不过说真的啊，你比桃园的那个男司机要狠很多。真的啊？确定吗？确定。所以桃园的车手是这个美女给你们挽回了颜面，所以说多多关注这个美女啊。介绍一下我是谁吗？这个都认识啊，是吧？这网红嘛，是吧？这个如果介绍的话，就显得我们都没有档次了，是吧？我们这么大网红还需要介绍吗？还可以。来自我介绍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返乡创业的新农人上官林子。不过他这个没有美颜，我觉得好丑。好 ，OK 啊，那个如果觉得还可以的，可以去。欢迎大家过来找坡主过来挑战爬坡。我的，我今天怎么打了这锅呢？这锅。对，可以啊，不多打滑哦，不怎么打滑。好了，你不要卡在这里啊！哎，油嘛，挺敢踩的啊！快快，这别要快快，快点！哎，你看没得到，这是真的，我先加油。是不是放弃挑战？那看来你喜欢快的，马上就撤退了。挑战了多少秒？我看一下，哎，还有3分钟嘞，还不错。啊，有3分钟。3分钟热的。啊。这开始这边有点狠。来，换洗下镐，一把过，好不好？哦，直接上别人的车不好吧？美女，他开你的车没事吧？开你的车没事吧？哦。这是我爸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的。像我妈妈。哎，安全在系好，兄弟，安全在系上。等一下，一屁股这部位就超过去了。来，站在后面，小宝宝。对，在后面。开走啊！哎，可以啊！哎，有点技术，真有点技术，上去了！我，就是1厘米啊，干了！哎，这个还真是老师傅哎，
是老师傅，他这个完全靠走路线。啊，开后边的师傅，他是开头的。哦，难怪，完全是靠着走路线。应该过了。我也看，不行，估计不行。不行，过不了。过不了。哎，小朋友站在后面，站在后面。来，站在这后面，不要倒车。干了。不行，怎么能说不行呢啊？喂，然后这个卡罗拉第二把。可以啊，后8人的师傅。哎，怎么上不去啊？没错。第二把怎么差一点？你站在后面就行，不是？啊，是你啊，做个人都不一样是吧？人的压着，不行。做了一个人。等一下，不能过来。后8人的老司机啊，第3把，沙子跑起来了，不行了，对，沙子跑起来了。今天还是跑一次，沙子就跑起来了，就开始打滑。你家这就是沙子。对，第一次上去有优势，因为它那个路是硬的。头有点重了。那一把过挑战失败啊！准备倒下去了，还搞吗？你信不信我？我估计今天下午肯定就沙子基本上全出来了，上去了。可以。有。这个是开后8人的师傅啊，技术确实还是有。刚刚第一把下山的时候只差一点点，前面干了。前脸画了一个眉毛。这个路线走的可以。应该是打晚了。打晚了，过不了。拉手刹了，拉了手刹。不行，看得到了。过不了，那绝对过不了。不行。不行。右手啊！快！跑不到。怎么了？干了，又干了。抓不动。
过单弯啊，看单弯能不能过，因为单弯是最简单的。过不了，过不了，不用试啊，过不了。哎，你这一杆灯没了啊！你这一下就灯啊，这个前杠全没了。别去倒，不是的哈，倒上去，再把它再关。在后面。不倒了。也不是差不多的这个，还真不得过，真不得过。哎，你讲了，我自己看。我还倒不了，我一直在开着上去啊，开个电不上去，倒着上去啊。换女司机啊！我也出去了。让开，让开，让开，小朋友让开。走了。哎，过不了。这过得。这点气压模型啊，直跑。换了房车的话还这样子啊，看一下。冲坡第3次。不够了，好。来，是不是开后把栏的师傅？啊。怎么样？有没有难度？没难度。没难度，那再搞一把过。啊，搞不搞？搞。不喜欢抢钱噻？可以发噻。可以发。随便发。OK 啊，今天的视频拍到这里，欢迎大家关注王成佛伴山木屋啊。哎，对了，还问一下啊，美女，你觉得你老公技术怎么样？啊，很棒啊，可以。拜拜啊。没问题了。